乔新成亲父二代身份，本尊回应称小康，网友怕不是理解有误吧。乔新因在欢乐颂中出演关关一角而被大众所熟知，之后也是慢慢的走入网友的视线中。前不久因为与杨洋的恋爱绯闻，也是被无所不能的网友扒出了是娱乐圈中的隐藏富二代，家中的豪宅也是很大。此外还传出了之所以能够担当女一号，是因为爸爸妈妈直接帮他买女一的角色，而且爸爸在海外还有公司。近日乔欣在做客综艺节目的时候，也是回应了白富美的传闻，他表示所谓的豪宅的说法都是假的，他不觉得自己是白富美，只是小康家庭罢了。不过网友表示，如果这是小康家庭的话，那估计和我们的小康中间隔了好多个小康，主要也是因为之前乔欣曾拍过一个短片，也是曝光了房子内景，真也不是一般人住得起的呀。